造车新势力吊打特斯拉，你吊打个毛线？这是小鹏 P7 的前备箱，体积这么大；这是特斯拉的前备箱，体积这么大，可以把小鹏的前备箱装下。小鹏的前机舱里边管路有点多，拆掉特斯拉前备箱。前机舱里管路确实少，特斯拉的高压电控是在后排座椅下方，小鹏电控是在车里这个位置，容易被磕坏，也容易进水。打开特斯拉的电控充电机，里边的做工很精美。打开小鹏的电控上盖，这个工艺一看就是来自上个世纪80年代。造车新势力配置越高，故障越多。这辆小鹏 P7 倒车雷达坏了，倒个车都滴滴报警。小鹏的智能驾驶做的不咋地，雷达可不少，换一个得好几百。这个前保险杠上有6个。小鹏的地下线手做的也垃圾，插头容易进水，插针容易生锈断，关空调关不死，关掉之后还有出风。买造车新势力修车花的钱能让你多买一个比亚迪。